好，欢迎回来。接下来我们来讲画板工具。画板工具是什么呢？首先我们要知道画板是什么。画板就是我们屏幕上出现的这一块白色的区域，这个白色区域就是我们的画板。在 Illustrator 里面，我们可以在屏幕上的任意地方来创建我们的图形，但是呢，只有在画板上面的图形才是在我们最终导出图片的时候呢会被导出出来的。所以画板工具就是我们要确定我们所有的设计最终都在画板工具上面，好，都在这个画板上面。然后现在比如说我这个画板上面已经有2个形状了，然后我想要一个新的画板，这个画板上面有跟这2个形状一模一样的东西，那我怎么办呢？首先我点按画板工具，其次呢我要确定这个就是 Move Copy Artwork with the Artboard 这个东西它是开着的哈，就是它是被选中的状态。然后呢我按住 Option 去拖动我的画板，这样你可以看到一个完全一致的画板就可以被复制出来。那么创建画板的方式当然也不止这几种，首先你可以去复制画板，对吧？其次你也可以直接回车去创建一个新的画板，然后呢你也可以去修改这个画板的宽度，比如说1080乘以1920，那么它就是一个竖向的画板，对吧？对，然后在这里你需要注意哈，如果这个元素同时存在在2个画板上面，哪怕只是有一点点沾到了这个画板，在你移动这个画板的时候呢，它都是会被移动走的哈。然后呢，如果它都是会被移动走的。然后创建画板也有其他的地方可以创建，比如说在我们最右边这个 Artboard 这里，它的最下方这里有一个小的加号，然后我们点按这个加号也可以创建新的画板。创建画板的尺寸是根据你选中的这个画板的尺寸来创建的，比如说我想要创建跟这个画板一样的，那么我选中这个画板再点加号就会创建一样的。比如说我创建了10个画板，现在这10个画板分布的非常的杂乱，对不对？我想要让它们看起来整洁一点，我就可以选择这个排序工具 Rearrange， 然后呢我来选，就是比如说我一共需要几行，或者是每行上面需要几个，然后呢这样子它就会自动的去帮我们进行一个排序。对，这就是画板工具的最常见的用法。